提醒一下腾势 N9车友们，无论是尊荣还是旗舰，新车提回来一定要装上这个重要的小配件。打开车门你会发现，原车4个车门锁都是裸露在外的原生钢，每次关门都是哐当一声，铁打铁的动静特别大，时间一长，车内很多零部件都会松动损坏，一键升窗也会出现卡顿异响，关键门锁光秃秃的，很不美观。反观德系豪华的宝马，原车都是自带门锁减震垫，关门时安静且平稳，这豪车的质感一下就体验出来了。而腾势关门的声音是巨大的，我实在忍不了，所以特意找厂家研发了这款腾势专用的门锁减震垫，军工级硅胶抗老化设计，怎么扭曲也不会变形，直接撕下背胶，对准门锁位置贴上即可。安装后美观协调，不仅可以防尘防锈，还可以减轻上下车开关车门的震动声，可以很好的保护车门零部件。这个门锁垫装上宛如原厂自带，原本就应该是腾势车上该有的配置，强烈建议各位车友给4个车门都安排上。